星期天不要来，他们家星期天休息。在网上发现了一家有馄饨的烧烤老店，必须来尝一下老杨烧烤。还是只能念馄饨，不能念馄饨。来，我在那130排完了，走一个。静姐又出现了，他们家凉菜比较少，点这个就尝尝凉菜味。我这上面全是小木油，小木油加五香粉加蒜，还可以。羊肉串4块钱一串，肉量不算小。闻上去有羊肉的膻，但是吃下去，它香料孜然的味儿特别的重，有吃不到膻味儿的。肉够嫩，香料明明它是生烤串，但你会感觉好像是腌过一样。羊腔4块。进度有，它食材啊选材上都没毛病，只是说在处理手法上可能有异味。它这个材料真特别，内腰35一个。闻住有一点骚骚的，但是吃起来没那个骚味。它这个散料香料绝对有很多，要不然它压不住这个味儿。脂肪外面一层很紧实的胶皮，里面水嫩水嫩。腰子的瘦肉属于脆嫩跟绵嫩中间，我对这个料很好奇，它像是有点像是卤肉的料，就是说你它料遮盖了它羊肉本身的不好的味道，腥膻味儿，然后你吃下去的时候，它有前口、中口跟回口，它这个料调的很特别，香菜、韭菜、葱花、龙虾、紫菜、油榨菜、油榨菜，馄饨个头不算小，馄饨都跟大家玩9块，先尝尝。啊，清汤，是太烫了，我没咬着馅儿，还是就是我一口没咬着馅儿。他买的这个馄饨皮儿可真够大的，馄饨馅儿还行，有那个郑州老式馄饨的料，它肉馅儿肉的颗粒感能嚼到，瘦肉多，肥肉少，姜葱香味儿调的可以，美中不足，多放点胡椒。用成鸡汤，这碗就完美了。这就是郑州最早十字路口大半夜推车那种夜市标配，馄饨配烧烤。他们家的羊肉串腰子这个撒料很特别的，但是星期天不要来，他们家星期天休息，人均50-60。